我不要护士，我要列车员。护士不是挺好的吗？您得为您的健康着想呀。好了好了，有病的同志更需要你。走人。那您等着吧。首长好。这还差不多，咱们发车吧。想去哪儿？想去哪儿你还不知道吗？您想去哪儿就去哪儿呗。哎，现在的年轻人连个方向都没有。现如今有方向的年轻人都早已经乖乖进厂打工，比如来自湖南长沙的小辉就是其中一员。在平时的空闲时间里，他会来找到好朋友黄毛，用他的手机来打发时间。可不巧的是，这天聊得太过入神的黄毛不小心被机器扎伤了手掌，而得知此事的工头却把全部责任都推给了小辉，并且以他串岗为由，让他垫付黄毛的住院费用以及误工费。小辉被吓得当场提桶跑路，他一路南下来到东莞，投奔在此地打工的老乡。在老乡的介绍下，小辉很快便找到了一份体面的工作，那就是在当时东莞如日中天的夜总会，盛世中华娱乐城里面当服务员。贵宾您好，欢迎光临盛世中华娱乐城。可殊不知第一天上班的小辉就闹了个乌龙，竟然直接在女更衣室换起了衣服。你怎么进来的？我没看到。你没看到吗？我什么都没看到。新来的？啊。湖南的啊？你何是晓得？那当然噻，你刚放我就晓得，我也是湖南的咯。女孩名叫莲蓉，是这家夜总会里的金牌主播。因为小辉的青涩懵懂以及他们同为老乡的身份，俩人很快便对彼此有了好感。而小辉其实早就认出了女孩，原来在他坐高铁来东莞时，就与莲蓉有过一面之缘。而在之后的日子里，小辉对自己在夜总会的工作也十分满意，因为在这里的各种创意活动让他增长了不少见识，而因此被吸引过来的全国优秀男性，也让他时不时能收到丰厚的小费。没事的时候，他还能与莲蓉偷偷在一起聊天。哎，你有网名吗 ？QQ， 我是一只小小鸟。真的很假吗？你干么子啊？公吵了。哎呀，做好事嘞，好怕丑哦。你的网名呢？哎呀！莲蓉连忙拿出了明天要去放生的鱼，因为她的网名就叫寻水的鱼。而且莲蓉信佛，因为今生干了捞偏门的行当，所以她相信要多做善事，来世才能得到解脱。此后一旦空闲时，小辉便会陪着莲蓉来到小河边将鱼放生，还在她的影响下学着对着佛像顶礼膜拜。而随着时间的流逝，俩人的感情也是迅速升温。小辉鼓起勇气对莲蓉表白，他想要带着莲蓉离开东莞，只要她愿意跟他走去哪里都无所谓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莲蓉还有一个3岁的女儿要养，他没法跟着一穷二白的小辉去过朝不保夕的日子。你全谋障碍，你了解我吗？我有一个女儿。这天各自上班的俩人擦肩而过，就如同他们的网名一般。飞鸟和鱼相爱始终不过是一场意外，他们就像两条相交的直线，虽然有过短暂的交汇，却终究要驶向不同的远方。奈何小辉却还是压抑不住内心的好奇，看到了让自己伤心欲绝的一幕，无法承受的他脱下了西装，再次逃离了东莞这个伤心地。他又回到了电子厂打工，可不曾想工资还没发，家里又来了电话催他打钱，且不论他如何解释，家里都只会觉得是他把钱给乱花了。哪个跟我乱花钱啵？我要钱要钱要住啦！我又不是欠银行的，我真的没乱花钱呢。小辉一肚子的委屈无处发泄，甚至连一个可以倾诉的对象都没有。更加让他绝望的是，之前在服装厂被弄伤的同事又找上他讨债，而这也成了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。看着如同牢房一般的宿舍，小辉看不到未来任何一点的希望。就这样绝望的他张开双臂，从楼顶一跃而下。如果说世界上只有一种病，那一定就只能是穷病。因为穷，所以很多人选择了铤而走险，但他们不知道的是，这次他们选错了对象。老板，给兄弟们俩是借货吧？快下，你说的。男人利索的放倒俩人后，最后的那名混混已经被彻底吓傻在原地，而男人自然不可能就此放过他。即使他不要命似的往前飞奔，可却怎么也跑不过男人的机车，不多久就被他追上，一枪直接送去了西北。而男人则骑着摩托车扬长而去。其实他此行的目的只是为了回家给老母亲拜寿，但母亲脸上的表情却看不出丝毫的喜悦，就连亲生儿子对他这个爸爸也只剩下了害怕，更不要谈老家的那几个兄弟，生分到连办事买的一包烟最后都要分成3份。办事情还买了一条胶质烟，又剩那么多，还有9根儿，能够一个人3根儿，分了。等到大哥离开后，宝强立马点燃了大哥分给他的3根香烟，这是他每次杀人后必备的流程。别个都是大年初1才拜神的，我这是在拜鬼，你们妖怪都怪老天爷，有啥子想不通都去问他。
村子里的日子对宝强来说实在太过无聊，他习惯了在刀尖舔血的生活，就连给儿子放的烟花都是与众不同。好了，在将存下的13万都交给妻子后，宝强也向妻子提出了辞行。都在村子里头待着，不出去不行呐。没意思啊，啥子没得意思？想想的哈子有意思。没多久，准备干票大的宝强就来到了重庆。他随手披上一件工人穿的蓝色大褂，接着悄悄顺走店门口的小推车，伪装好后便蹲守在银行门口，寻找合适的下手目标。不多时，一个挎着大包的妇女就进入了他的视线。宝强知道大鱼终于上钩了，他熟练地戴上墨镜和围脖。等女人走出银行后，他便直接跟了上去。即便这里是人来人往的闹市，但宝强却依然没有丝毫犹豫地出手。这或许就是每个人不同的命运。有些人一辈子都只为了老婆孩子热炕头，却始终求而不得；有些人明明可以过安稳的生活，却偏偏要寻找刺激。似乎人们永远不懂得去珍惜当下所拥有的东西。或许只有放下一些内心的执念，才能真正回归到生活的本质。